级成员陈女儿、戴思、侯明浩、蒋依依、林允、刘浩存、苏晓彤、王子璇、妍希、朱赞锦，欢迎各位。继续欢迎星辰大海青年演员四班班长陈艺龙以及他的班级成员，欢迎阿比达、陈都灵、龚艺兴、黄瑶、李佩恩、孙嘉玲、吴宣仪、吴宇恒、谢可寅以及邢飞，欢迎各位。值得一提的是，在刚刚过去的两天的时间里呢，他们在厦门的五区完成了13场场景的创作采风活动，可以说他们走进基层，了解人民辛苦的劳作，努力地去体验生活，体验来自不同人的喜怒哀乐。相信这次活动为他们的创作积累了素材，开启了更多的可能。没错，其实我们说生活即考场，处处皆学问，那在未来的创作中，我相信他们也会坚持以人民为中心，扎根人民，扎根生活，更加的触发自己的创作灵感。好的，谢谢，加油星辰大海的青年演员们，我们也在这里为你们送上最美好的祝愿与期待，希望你们在未来的演艺之路上行以致远，始终怀揣着对表演的敬畏，以德为本，以艺服人，靠实力证明，用角色说话，同时呢，通过演绎生活百态，最终圆梦星辰大海。欢迎我们星辰大海的每一位演员，其实他们让我们看到了中国电影的力量。其实每一位演员他们都会有新的作品在每年为大家呈现，但今天他们集体亮相在我们金鸡奖的舞台上，对于他们来说都是一场非常难忘的电影之旅。来，我们三班的优秀的学员们在蓝心姐姐的带领下，然后我们抓紧时间拍完照，让后边的朋友们一起来到舞台上和大家面见，好不好？好，蓝心带着三班的学员们一步到我们的台下，好不好？来，有请我们四班的学员们来到舞台上。其实大家听到的这份音乐也是我们电影频道在星辰大海演员优选计划当中一首全新的歌曲，在今天晚上的颁奖典礼上依然为大家呈现。今天来到现场的每一位青年演员都是我们中国电影的中坚力量，相信未来他们会有更多的电影作品为大家呈现。来，因为现在他们已经把你们的镜头挡了，直接一步到我们的舞台台下，好不好？和你的队员们汇合。好，接下来呢，也让我们这些电影的新生力量们来共同迎接我们红毯上的最后一组嘉宾。首先，我们要欢迎的就是我们主席团的成员代表，他们也是为期几天为我们的电影节付出努力的各位老师们。首先，我们要欢迎的是。